她被称为韩国版的《倩女幽魂》，只因导演深爱中国传统神话，恰巧千年狐又是韩国的神话象征，所以才有了这部动漫的诞生。上映3天就创下50万人入场的佳绩，连动漫泰斗宫崎骏都说这才是千年狐妖该有的样子。优比是一只千年无尾狐，虽然有100岁了，实际等同于10多岁的人类小孩，正值青春花季。单纯天真的他和6个迫降地球的外星人生活在一起，每日开心幸福。可在100年间，山下邮乡也变成了现代化都市，越来越多的人来到这里，他的命运也正在悄悄改变。这天，一对秋令营的师生来到这里，他们到森林里探险，为了不被人类发现，外星人装扮成稻草人吓唬他们。男孩金怡在奔跑中弄丢了护身符，他壮着胆子返回寻找，结果遇见了无尾狐优比，这就是他们的第一次相遇。优比似乎对这个精致的护身符很是喜欢，无论金怡如何商量都没有要回东西。优比准备转身就跑，金怡跟在后面疯狂追赶，眼看前方就是深山老林的，金怡只能放弃。这一相遇让优比对人类有些好奇，于是他决定出去查探一番。来到学生们秋令营的地方，看到一个自恋的女孩在卫生间里照镜子，那自顾自怜的模样让优比羡慕，她狐狸的模样也惊吓到了学生。回到住处时，伙伴们和他打招呼也爱搭不理，气呼呼地回到卧室。时而拿起金怡的护身符陷入思绪，时而站在镜子面前摆动身体，怎么看自己都没有那个女孩的窈窕身姿。优比不禁显得十分难过。同伴们通过门缝看着他忧郁的样子，一致认为他的行为是青春期到来的表现，他会像人类一样性情变得躁动不安，行为古怪，脸上长出青春痘，最重要的是还会追求男生。心情低落的他来到草地上散心，他自我安慰道，那个女孩看着镜子无缘无故的傻笑真的好蠢。其实青春期的表现中还有嫉妒。他的朋友马桶精灵出现安慰他，因为人类非常健忘，所以要经常照镜子，有的事情最好忘记会比较快乐。但优比明显不能释怀，有一件事却让优比非常开心，因为伙伴们的飞船终于修好，他们准备离开地球。优比本打算祝愿他们能一路顺风，结果飞船刚发射就出现了故障，随后坠落在森林里，眼看就要滑向悬崖。优比迅速做出反应，他变化成一只猫头鹰，带着绳子飞了出去，将绳索捆在大树上救下了飞船。伙伴们都指责贝贝，都认为是他尾气不纯导致的后果。委屈的贝贝赌气离家出走，结果落入了秋令营的学生手中，还整天被一个叫宗一的哑巴女孩抱着。这件事也为优比进入人类世界提供了契机。经过商议，大家决定连夜营救贝贝。他们来到学生宿舍的天花板上方，锯开一个口子，用人拉人的办法将优比放了下去。可突然过路的老鼠将大家吓得半死，优比也掉了下去，响声惊醒了同学们，幸好他快速变成了小女孩才不被发现。当同学再次睡去，他就立即脱身。可不巧又遇见起夜的男孩金怡，金怡以为他是小女孩宗一，走出宿舍是为了寻找被老师没收的布偶，于是他主动走进老师房间，将布偶偷出来给他。金怡知道宗一是个哑巴，反正都睡不着，于是毫不顾忌地讲起了自己的故事。其实他的内心十分孤独，无论他做什么，家里人都极力反对。实际他有自己的梦想，那就是成为一名像周星驰一样的笑星，带给别人欢乐。说着还情不自禁地表演起来，动作和神情都十分投入。不得不说，梦想的力量是伟大的，他能不知不觉中改变一个人。优比被眼前男生的欢快深深感染，不由得欢快地笑出声音。男生惊讶，被称为哑巴的女孩竟然说话了。他并不知道宗一是优比变化的，他主动让女孩和他一起为彼此保守秘密，并且拉钩结成契约。他忽然听到有奇怪声响，误把外星人当成了小偷，一回头竟发现优比不见了，现场却留下了他丢失的护身符。金怡觉得不可思议，这一遭优比对这个善良的金怡产生了好感。可万万想不到，森林里不知何时出现了猎杀无尾狐的道士，并且还发现了他的踪迹。3只凶恶的猎犬更是寻找着气味，指南针转动异常，看来不远处就是无尾狐的栖息之地了。这一切都被优比看在眼里，更多的麻烦等待着他。第二天，大家都在草地里各种设想，要是贝贝被人类发现了怎么办？一想到会上电视他们就开心，一想到会被人类解剖就恐惧。只有优比呆在那里一言不发。为了救出贝贝，他提出一个想法，那就是以学生的身份进入秋令营。其实也有几分接近金怡的想法，说干就干。优比变成一个漂亮的妈妈走进营地，看到宗一抱着的贝贝就上前打招呼，可惜贝贝没有认出他的身份，优比只能来找老师。他希望可以让自己的女儿进入秋令营。见到这位妈妈这么漂亮，本来不符合规定的，老师也瞬间同意了。当问到小优比在哪里的时候，优比妈妈就走出门外，随即变成小优比出现。就这样，一个身份变换着2个角色，硬是将自己弄进了秋令营。优比在大家面前介绍时差点说漏了嘴，先说自己100岁，又改口说才10岁，大家都嘲笑他自己几岁不知道，废物2个字也不知道。可接下来，同学们个个被打脸，无论是单杠、平衡木还是跳高，优比做起来都能行云流水。同学们简直目瞪口呆，玩归玩，闹归闹，他可没有忘记此行的目的。他本打算趁夜带走贝贝，谁料又被宗一抱出了房间。优比通过气味寻找着，
与此同时，道士的猎狗也嗅到了贝贝的气息，开始疯狂追赶，一路追赶到火车站。就在危险时分，优比及时出现救下了他们，但猎狗依然穷追不舍，他们很快就被前后围堵。优比试图通过不断变化样貌来吓退猎狗，明显猎狗不是胆小之辈，他们张开大嘴就要扑咬过去。墙壁中突然出现一个黑影，将他们带到了墙壁的另一面，黑影话也没说就消失了。管不了这么多，优比打算抱走贝贝，可他还在气头上紧紧抱着宗一不放，反倒优比的尾巴被宗一看见了。优比只能将事实告诉宗一，希望他能保密，就像上次和金一一样拉钩盖章。秋令营的日子一天天过着，优比无聊时就来到户外，用树叶变化出小人跳舞，舞蹈的内容正是上次金一跳的那支。没想到金一听到了他的歌声，也出现在了身后，难得有人和自己志趣相投，两人便默契的歌唱，欢快的舞蹈。这一晚他们相聊甚欢，优比对他的情谊也更进一步。这一幕刚好被自恋的班花看到，他很快找到优比宣示主权。女孩被无心的优比弄得无可奈何，只能在地上撒泼打滚。捉无尾狐的道士很快找上门来，他告诉老师，营地背后有无尾狐出没，指南针转动越快，说明距离越近。老师信以为真，于是将他带进了营地。刚到地点的道士开始四处张贴符文，就连厕所也不放过。就在当晚，优比被符文压得喘不过气来，满脸虚汗，眼看马上就会现出原形。这时门缝里又出现了那个奇怪的黑影，他的到来瞬间就破除了符咒。于是优比跟随黑影离开了。只见那黑影在房屋之间飞速穿梭，速度惊人。优比一路跟随来到一处建筑楼内，前方出现一道长长的楼梯，牌子上写着千万不要回头几个大字。起初优比并不知道那是什么意思，以为是黑影故弄玄虚。走着走着，他回头看了一下，结果楼梯开始迅速坍塌，优比奋力奔跑才躲过一劫。终于他见到了黑影，黑影告诉优比他是影子侦探，他能揭穿所有的秘密，并且可以帮助优比变成人类。黑影就从墙洞里拿出一个神秘的盒子放在优比面前，告诉他如果遇到人类的灵魂变成蓝色，只要念动咒语，盒子就会自动吸收灵魂。说完黑影就消失了。优比好奇地拿起盒子，结果一下就穿越回了营地，恰巧金一在场，于是优比将盒子紧张地藏了起来。金一上前将手里的护身符拿给优比，告诉他那是印第安人留下的，据说能消除噩梦。随后他转身离开，看来金一也已经喜欢上了优比，但很快他们的情感将面临考验。在去郊游的大巴车上，优比再次显得虚脱无比，因为同学中有人将道士的符文收集起来捏在手里，而吃货被带了一口袋钉子，结果刚要下跑，车辆颠簸，钉子飞出窗外，车胎被瞬间捅破，一时间大巴车失去平衡，符文在车厢里到处飘洒。优比终究现出了原形，眼看前方就要撞上一只白羊，他奋力使出魔法让自己变回原形，救下了白羊的同时，又让车辆变成了会飞的巴士。金一也在混乱中看到了优比的尾巴，一脸的错愕。巴士终于安全落地，眼看惹了这么大的祸，贝贝决定先走为快。就在大家都在庆祝安然无恙的时候，优比黯然神伤，他也决定返回森林。这一举动被金一立马发现，他一路跟随优比来到森林深处，不管他怎么呼叫优比，他都没有回应。不巧的是，道士的猎犬也追咬来了，优比拽着金一就掉进了基地里。他不小心打开了基地的开关，优比迅速施动魔法让他昏厥过去。等再次醒来时，已经出现在了一片草地上。金一害怕老师担心，就回到了营地。想不到营地也闹开了花，因为出门寻找布偶的综艺女孩一晚没有回来，道士认定就是无尾狐绑架了她。见众人不信，他便拿出了无尾狐的毛发作为证明，再加上自恋女孩说她在昨天的巴士上见到优比变成了狐狸，大家开始神经紧绷。在猎犬的带领下，他们很快便找到了基地。这时无尾狐化身优比妈妈现身，大家询问优比何在时，他又走进房屋，变身小优比出现，道士立马拿出符文验证他的身份。优比被吓了不知所措。惊险时刻，优比的朋友大熊妈妈出现，并带来了宗一。更神奇的是，哑巴女孩竟然开口说话了。既然她毫发无伤，无尾狐陷害女孩的言论不攻自破，众人也只能自觉下山了。经此一事后，优比显得十分难过，甚至躲在被子里哭泣。他想不到金一竟然会和可恶的人类来抓自己，或许作为无尾狐的身份永远不配得到一份爱情。他将金一送给他的护身符扔出了窗外。等金一回到基地寻找优比，但基地里早已空空如也。他大声呼喊道：就算你恨我，我也有话要对你说。优比真的出现在他身后，表面不乐意，其实一直期待金一的出现，似乎预料到金一会来找他一样。他说他喜欢和优比在一起的感觉，每次相遇都会觉得快乐。说着，他的灵魂散发出蓝色光芒。优比惊讶了，他还记得马桶精灵说过，当一个人遇到所爱之人，灵魂就会变成蓝色。此时不知是喜还是悲。与此同时，灵魂盒子出现，开始自动念起咒语，并且吸取金一的灵魂。这时道士带着猎狗出现，他误以为是优比在吸取金一的灵魂，飞出符纸，优比立马变成了无尾狐。道士再次放出猎犬，金一见状立马抱着优比向深山跑去，猎狗穷追不舍，
金怡不小心绊到树根，险些摔下悬崖，而下面正是神秘的灵魂之湖。马桶精灵曾告诉优比，这座湖是通往加拿瓦的门，加拿瓦是灵魂安息的地方。动物死后，灵魂会以鸟的形态出现，穿过这座湖到达加拿瓦，他们会待在那里，一直等到转世轮回。优比爬上去救金怡，不料被猎犬咬住，金怡则坠下了湖泊之中。虽然朋友大熊出现救下了优比，但他毫不犹豫跳进了湖泊。他想在湖泊消失之前救起心爱的他，可惜他还没有抓到金怡，他的灵魂就脱离身体变成了一只鸟。他一直追寻着鸟来到加拿瓦，里面囚禁着无数的灵魂之鸟，要从这密密麻麻的牢笼中找到金怡的灵魂，犹如大海捞针。优比无助的时候，影子再次出现，他声称是来帮助优比的。为了找到金怡的灵魂，他也顾不了这么多了，于是听信了影子的办法。他闭上眼睛，用心感受，终于在一堆的灵魂中找到了金怡的灵魂。他取走鸟笼的同时发声坍塌，声响引来了看守的玉兔使者，他们疯狂地追逐优比。优比在影子的帮助下才成功逃脱。他刚刚释放出金怡的灵魂，就被影子用灵魂盒子吸走。原来优比一直被利用，盒子就是影子的心脏。现在获得了人类的灵魂，他开始疯狂吞噬周围的一切，片刻就变成了一个石头巨人。可惜他没有猖狂太久，玉兔使者们开始攻击他，趁着他魔力虚弱，优比拼尽全力取走了他的心脏。片刻之间，他又再次变回了影子模样，肢体也被那些没有变成鸟的灵魂吞噬殆尽，永世不得超生。优比打算带着金怡的灵魂离开，兔子使者再次出现，他们变成一个五头巨人，警告优比，这里的灵魂是不允许被偷的，无论因为什么来到这里都不能改变。优比深深自责，都是因为自己他的爱人才有此劫难。不管他怎么解释，五头巨人都不为所动。他们告诉优比，这里的灵魂数量是固定的，要带走它，除非你找到别的灵魂替代。五头巨人变化出一个鸟笼，准备收服金怡的灵魂。优比奋力上前抱着鸟笼，不让金怡进入。金怡的灵魂在那里盘旋，似乎要主动进入鸟笼。他们两相不让，但鸟笼靠近谁，就会吸取谁的灵魂。即便如此，优比也不愿意松开片刻。最后一道金光闪过，他的灵魂被鸟笼渐渐吸走。五头巨人震惊不已。湖泊消失后，只有金怡从模糊中醒来。他在森林里叫喊优比的名字，已经不会有任何回应了。大熊抱着优比的身体走向了森林深处。秋令营也结束了，同学们各回各家，只有金怡对他的思念在初次交心的地方绵延不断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优比的灵魂终于可以轮回转世了。五头人释放了他的灵魂之鸟。等到春暖花开之时，一个和优比长相一模一样的女孩捡到了护身符，看似十分眼熟的感觉。或许有一天，她和金怡又会相遇，只是不知会是什么结局。你可能说优比还没有真正得到就牺牲了自己不值得，但如果遇到了对的人，哪怕不是对的时间，也不应该坐以待毙。毕竟幸福曾经降临过，抓不抓住它，全凭自己是不是在这喧嚣苍凉的世界里要不要放手一搏而已。